这里准备播放托米诺地狱吧。托米诺，托米诺，托米诺。好，来，放起托米诺的前奏了，继续的走吧。啊，我的测轨器光怎么没了？你看它绿光还有亮着，那它有绿光，我还按着，可是它没有。我发现下面有一条，看一下什么。大家好，我是王狗，我今天带琳达来跟我一起旅游，这是我们两个第一次出来，一定值得记录一下，他也会不会遇到什么样的事情。那你们可以看到这里的环境是非常的酷吗？今天除了琳达之外呢，我还有一个新伙伴测轨器。据说只要暗处发射这个光，鬼魂经过的话，它就会产生波折。对，就像影片中的这样子。你们可以看到我上面有一个很红的东西，因为我想说把硬盘盖掉，或许更容易有几率录到东西吧。那我们今天的目标呢，就是带着琳达使用测轨器边走边播放之前都市传说很流行的托米诺地狱。我觉得风看起来好像越来越大了，不知道是不是要警告我不要上去，是觉得还好。看到那里有一个不知道什么的声音，在前面那个位置。OK， 不管，大家也不要觉得我疯了，因为我说过嘛，如果这世界上真有这种东西的话，他们也是人变成的，感情也有情绪。在这边跟大家温馨提醒一下，不要迷信。好 ，OK， 我们出发吧。哎，你听到吗？下面是有人在打球的声音，但是那里有破树枝的声音，也不是破树枝，就是木门的声音。是吧？我觉得是蛮酷的，或许大家可以走到那一边看看。OK， 好，那我们都准备好，三、二、一，走。带着琳达真的是比平常还可怕一点。那地狱呢？我打算过几分钟之后再放吧。先勘察一下地形。哦，这里也是阴风阵阵。哎呦！出现了分岔路，也就是那个木门声音，不知道是什么齁，没有人啊，那个竹子，那个竹子好像在晃的时候就有那个声音，特别的大声。左边比较窄，可是右边呢有一个休息的地方，好，选择右边走。我们可以去右边那个休息的地方，准备播放托米诺地狱看看。这个很明显就没啥嘛，就是阿公阿妈休息的地方吧，挺温馨的吧，是吧，琳达？现在很开心的呢。好，我觉得差不多是时候了，我们来这里准备播放托米诺地狱吧。托米诺，托米诺，托米诺。好，来，放起托米诺的前奏了，继续的走吧。啊，我的测轨器光怎么没了？你看它绿光还有亮着，你看它有绿光，我还按着，可是它没有。我发现下面有一条，看一下什么。那通往这一条方向好了，感觉比较恐怖一点了。那居然是要放上去啊！看起来是没有发生什么事啊，你看哦。还有绿光对不对？再往下照就没了，它已经失效了。哎呀，好吧，那一样继续播放托米诺地狱，往前走。说，
有一个人嘞，有一个人，有一个人，红色衣服的人，真的有一个红色衣服的人。哦，躲快一点，看一下，有点毛哎，就这样，那有没有拍到？有红色衣服的人，有红色衣服的人。红色衣服的人，我要去看一下。来，下去一点。哎，怎么了？下去一点。哎，怎么了？我的摄影机应该有录到吧？红色衣服的女生，然后最上就不见了。既然我们都播放两次，这个诅咒娃娃它也没有什么特别的反应啊，该遇到就遇到，不该遇到就不遇到，所以我们就先撤吧，拜拜。大家好，又是我们后续感染的时间啦。我想讲三件事情，一个是我刚刚在影片中冲上去遇到的红衣女郎，我那个时候啊冲上去，她人是不见得没有错，但我似乎隐约的看到她有牵着一只狗狗，其实她是人的机会可能也蛮大的。那第二个点呢，就是我刚刚影片中说楼梯那里黑黑的一坨东西，然后画面一转，不是就消失了吗？对，你们知道这让我联想到什么吗？公元前的一个神秘组织九位神秘人，他们是在2000多年前。印度阿育王他所创立的一个神秘组织，那当时呢有九位成员，而这九位成员都分别了写出九本跟现代科技非常相关的书籍，所以自古以来很多的人呢就不断的去追逐这九本书的下落，就像现代版的海贼王一样。巧妙的是，直到1923年真的有人出来证实说九本书都已经被找到手了，所以啊这些书才渐渐的被大家揭露出来，里面啊真的藏了很多人类进步的秘密，微生物学、重力学、现今的社会学等等，其中也不乏一些外星人的资讯，像光明会一样吧，一派呢觉得他们是虚构的，有一派觉得他们是真实的存在，这扯得有点太远。对，总之呢我看到这个东西真的有点像这九位神秘人的样子。另外啊，我都知道眼睛看不到的灵体，他们都会带有一些微量的磁场，所以当我们靠近的时候，我们可能就会感觉得到，甚至仪器就可以侦测得到。这个就让我想到了我们的人的生活中，甚至是我们人身上自己都会带一些能量跟磁场，所以我就想会不会有一些我们感应到的东西其实并不是灵体，而是一些别的周遭的磁场干扰。像我之前红人下不是把娃娃拿去用测轨器测吗，发现有磁铁的地方似乎特别的高分。有对，有没有看到它会飙上来，然后我就把这个娃娃再拿过去放，结果你看你放后面，你看完全没有动静了。这种东西也不是说特别的完全可以依赖，总之我们还是要保持理性的判断，不要随便的捕风捉影。好啦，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啦，如果喜欢我的频道的话可以帮我订阅看爱心，欢迎谢谢大家，我是王狗，我们下次见，拜。对，大家还记得我 EVP 这一集吧，下面呢我统整了网友他们给我的各种答案。我第一题是问说会不会打扰到你，以正常的来说回答应该是不会啊。第二题我问说有几个人，以正常回答来说应该是37个或3个或4个。第三题他以正常回答来说应该是会说也是在某个地方这样，但是呢我后来想了一下，因为我去的那个地方是叫做某某的将军墓，那时代背景呢都是他们在对抗日军的一个状况，当时呢那个将军其实年轻的时候也有去读过一些日文，所以我想网友提供的这些听起来像日文的东西或许也有一些的可能性，所以我就脑补了一下，假如他并不是要回答我的问题，他是要告诉我他自己的需求呢。第一个是卡鲁比，我们听听看，似乎真的有点像。那第二个是
哈苏伊好热。会不会他是在说他关在那个里面好热？最后一个是苏瓦金恰，就是地名，一个叫做取仿神社的地方。会不会是苏瓦金讲的烧肉？然后上网找了一下，哎，这里真的似乎有卖烧肉，但是那个将军爱不爱吃烧肉，我就是没有进一步的资料啦。可能我们找时间以这个回去问问看他会不会是有可能的，也说不定了。